闽南语拼音练习单词奖编作，人工出版社出版，录音发行。第二部分，闽南语拼音综合练习第6课。1. 水彩。2. 乡镇。3. 念谣。4. 乐队。5. 鼓吹。6. 卫生。7. 火炉。8. 台东。9. 义工。10. 学生。11. 公开。12. 整理。13. 新店。14. 消息。15. 报告。16. 往来。17. 思考。18. 陪伴。19. 班级。20. 同学。21. 游泳。22. 龙潭。23. 反悔。24. 铁棒。25. 红赛。26. 加乐。27. 现代。28. 金山。29. 青翠。30. 和平。第6课。1. 水彩。2. 乡镇。3. 念谣。4. 乐队。5. 鼓吹。6. 卫生。7. 火炉。8. 台东。9. 义工。10. 学生。11. 公开。12. 整理。13. 新店。14. 消息。15. 报告。16. 往来。17. 思考。18. 陪伴。19. 班级。20. 同学。21. 游泳。22. 龙潭。23. 反悔。24. 铁棒。25. 红赛。
26加乐27现代28金山29青翠30和平